大家好，我是芳芳，今天要带你们一起来一趟塔斯马尼亚的日常小旅行。我们先去吃了好吃的面包店，吃完还可以逛一下旁边很有品味的家具礼品店，接着上威灵顿山看风景。超幸运的，在4月秋天还可以遇到下雪。最后还逛了热闹的夜市，除了各式各样的美食，还有现场表演和大家一起跳舞的欢乐气氛，真的超满足。每一个地方我都超喜欢，希望你们也会爱上这里，那就跟我一起出发吧。这家面包店位于塔斯马尼亚的南部，距离霍巴特市区约30至40分钟的车程。这里是在地人气面包店。我今天又来我的爱店了，它是一个当地的 bakery， 走，我们进去一起看看。这边还有放很可爱的南瓜，看起来都超好吃。这边品项有很多，有这种酸种面包、肉派、素食的派，还有各式各样的手工甜点。它的座位区也很有特色哦，室内是这种复古的风格，还可以烤火；户外区还能带毛小孩一起来，超适合悠闲的吃早餐或下午茶。我们今天点了这个 sausage roll， 想说来试试看，没有试过。然后这是他们的 ham and cheese croissant， 这有点畸形，但是很好吃。你看那个起司都跑出来了。还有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等一下来试试看，是很特别的croissant，切开给大家看看。然后我们又点了它的咖啡，它里面包的是一个 cheese 跟一种果实。看这个一层一层的，超酥脆。它里面加的那个果实叫温柏，是台湾比较少见的一种水果，在欧洲很常被拿来做甜点或咸点。它有点咸甜的。好吃。里面是满满的肉馅。你看这可颂，一层一层的。等下切开给你们看看，听那个声音。这个火腿起司可颂，我每次来必点，如果晚一点来就买光了。有来塔斯旅游的朋友们，可以来试试看这家当地特色面包店哦。这家家具礼品店距离刚刚的面包店只有1分钟的车程哦。吃完刚好可以来这里逛逛家具和小礼品哦。然后吃完可颂之后，我们来到了一个很特别的家具店，大家可以来边逛逛，超可爱的这间店，而且还蛮大的。里面有许多风格温暖的家饰、家具、生活小物，还有很多植栽布置，整体是明亮复古仓库风格，看起来超疗愈、超好逛，很适合吃完面包店后顺路来挖宝哦。这里真的超好逛的耶！你们有来的朋友真的记得要来看一下这里，现在的衣服材质都蛮好的，也蛮好看的。然后还有更衣间，超舒服的一家店。天气真好嘞！就在前面那座山，你们看到吗？这里是霍巴特最高的山，高大约1270公尺，从市区开车只要30至40分钟就可以到咯，是看塔斯马尼亚风景的超热门地点。山上有观景台和散步小径，天气好的时候可以看到整个霍巴特和周围的海湾，秋冬甚至还有机会遇到下雪，超浪漫的哦。风很大，都要包成这样，要不然头会渗点红。我要许现在超冷的啦，好冷哦！如果你们要上山的话，记得多穿一点，要不然这一定会感冒。风真的超大的，哇！我现在都被风推着走呢。那有没有点漂亮？还是很值得上来啦。有没有看到在飘雪？你看那个人身上粘满了雪，可以进来这里避风一下。突如其来的风雪，我们只能被迫待在室内，要不然太冷了。天气马上要变得超级好，然后能见度又超棒，风超大的。走吧，我们走下去看一下。今天要带大家去观景台，虽然很冷，但是 view 很漂亮。哇，彩虹！运气超好，看到超明显的彩虹，好漂亮的彩虹。还可以看到霍巴特绵延的山，超漂亮的。这里真的超美的。现在是塔斯的4月，体感-2度，虽然天气变好，但风还是超级大。记得要上山要多穿一点哦。
个夜市就在霍巴特市中心，是个非常有人气的夜市哦。通常只在春季和秋季举办，最新一季将在2025年的12月5号开始哦。之后每周五都会在 Franklin Square 举办，这里集结各种来自不同国家的街头美食、饮品摊位，还有现场表演和音乐，整个气氛超热闹，很适合朋友和家人一起来放松享受这个周末。我们今天来到了霍巴特的周五夜市，超多人的，而且好多小摊贩。还蛮好吃的，而且它里面好多蔬菜哦，而且它有椒的辣味，跟辣酱是比较好吃的。热闹的夜市表演和各种美食，真的每一个地方都很值得推荐。今天的塔斯马尼亚一日小旅行就分享到这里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会继续分享更多好吃、好玩、好东西给大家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